不出来够的是啊，你都不好好买。人家有了，就这几个了。我走外边都听见你嗷了来在里边。都不好。吵啥的？没啥。那人家就几个包子，我都买来了，他非要买太少了。这都买那些东西了，还太少了吗？不是，我说包子就买了6个，买800。你吃饭了呗？没有了，我来给这里。是我的。你也坐这儿吃啊？你叫他点出来啥意思？我就在那边吃。那你就是想给俺姐先都买这几样来，我先包子炒。你的心机咋能重哎？他就是这样想的，他的心。别理他，那你也坐这儿吃。我不是坐不下来吗？天天啊，我真服了你了。嘿，不够，我搁外边都听了，你嫌我不够。要多少呀？这买的都啥？就个吃胡辣汤吗？我说了很久没有吃咱们老家那个包子了。都弄些东西了还不够你自己的吗？这是。那大强姐吃的全是油炸的，2碗胡辣汤也，在吃。这是1碗阳春面，脂饭糕、糖糕、生煎包，一大个有条有饼的，还不够，咋不叫够哎？啊，今天早上吃油炸的是吧？大老远的，恁姐夫都非得快点儿，吵架嘞。还不够。你稍微减减肥，恁姐夫那么胖都开始减肥了，还都剩199了。那不是这2天心里不爽，能瘦吗？知道吧？我昨天早上称194，昨天一天没吃饭，就吃了晚上那碗煲仔饭啊，199了。 199。他叫他自己的嘴糊的。我以后我再也不吃煲仔饭。他吃死都不吃煲仔饭来的。你看这个，哇，这个面啊，二妞就这个面看着最有食欲。看这个面，姐妹们，这个是空心面。你几点去给他买去了6点半。 6点半都起来给你去买去了。你是个人吗你？跑遍一个城市去给你买啊？你是个人吗？有工资。你2个胳膊扎着一个头，走头日脑的，你咋成为一个人来的？你看这一口。天天这一口那一口的。一天10块钱，不是排兵都是买饭。对呀、10块到吗？不到200一个。你的意思是你不愿意啊？不想干。不想干是吧？我的意思可以少加点。从你嘴里，我这感觉你可没有出息。从你嘴里说出不想干，那这个活我就要给别人了。没有一个人愿意干。你干不干？你叫我6点半起来给你买饭，你给我拿300。你干不干？干。 300那一顿饭我也不会去给你买。那是我也不敢，这比可能6点半让你起来买饭，你买吧？啊？他干活比走把皮还黑嘞。你看这个面，哇，滚吧你！你要在这我都吃2口了。你们看一下这个面，其余你这煎包多少钱？你看。这你知道呗？啊，1块钱俩。 1块钱俩这个煎包，我第一次给周三买了这么便宜的煎包。这包子1块钱俩吗？给的，我前2天买的煎包2块钱一个。我买的便宜的1块5一个。我只有在咱老家买过这么便宜的包子。啊。他们这儿的包子都挺贵的，就早上咱吃那个普通菜包1块5一个，就那小菜包，天天给伺候猪来上，一点都不知道感恩，感恩的心都没有。你以后里边这个粉打底尽量不要掺出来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咱奶以前有个秋姨就找你这样的。这人家这是啥馅儿的？
咬开给我看看。对，萝卜丝，胡萝卜丝，还有胡萝卜丝馅儿的包子。我们还怪会创作嘞。二妞今天具体吃的啥？2碗胡辣汤，1大盆阳春面，6个生煎包，1大张这个油馍，这油馍看着好好吃啊！你们看，1大张油馍，2个这个粢饭糕，1个糖糕，2根油条。刚还吃了啥？关键6个生煎还得2个泥儿吃。这个腌的太快了，上一个吃的包子还在旁边呢，留了一点点缝，你看。然后这个面就已经腌了。你这个面你真没嚼，你嚼一下下。不过这个阳春面真的很好吃，我以前200斤的时候没事就吃。咦，二妞你的嗓子眼儿很大，你知道吧？今天这糕点还给我累小嘞。但你主要饿得想吐。都这么多了还不够，别关心那老公买的不够，买多少是多的。这卖包子的给你领过来，现场给你做。你在叫恁婆婆学会不多了吗？那你就不用去买了。这个叫油馍，俺们老家的。对我妈就经常做成这样，油馍裹油条，双油。今天就不需要加别的，就油馍转裹油条是吗？有的时候加了特别多东西，可能还是累赘。怎么样呀？不赖。不赖呀。这个油馍挺好吃。看出来了，油馍给咱妈做的比咱妈做的还烂一点的，软烂一点。你看，要注意仪容不掉。你能注意形象哎。你看这个油馍的松度，你看松松软软的。我感觉我这个人还好回老家嘞，不又想回去了吧？就感觉，你的根儿吗？我的根儿倒不是了，因为我，也没有地基，没有啥的啊。但是就觉得回老家一趟可以治愈，可相当于做了好几次这个心理医生。现在河南应该挺有那种小时候的感觉的，树是秃的。对，树是秃的。老天爷，二妞早上吃的没有一个不是油炸的，真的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要把想吃的东西放在早上。所以你能保持那么好的身材吗？哎呀，昨天叫我自己嘴虎的。昨天晚上吃夜宵，我有时候也想叫你嘴你胡烂。认输。你啥时候认出了哎？主要是他还骗我呢。是嘞，你咋能不识权呢？你说有的人啊，我看啊那种什么30多块钱的自助赚钱吗？好像北方这种东北这种挺便宜的。
人多了他干啥？就比如说那15块的盒饭，他遇到你，能赚钱吗？肯定亏呀、又解决了。你都是个猪。他们家做的花饭，实惠。这个我得找我今天买的这一家，不这个知道怎么是原味样儿的人。这个不知道怎么样，没有吃过他家的，但是我想着应该也还是。你要掰开叶子，我看看就知道了。感觉没有海苔的好吃啊。原味儿。这个是原味的，没有海苔的脆。还是那么脆。一般。这样的吗？这个粢饭糕，我觉得海苔的好吃，但是一定是买这种一粒一粒的。它主要没有炸匀，这样子的有点不脆，这样子的脆。对。豆那你也给我买2个粢饭糕嘞。他俩说糖糕好吃。这个糖糕，他们说他们那儿叫马蹄子。咦，你最近跟秦宇一模一样的，亲嘴会传染吗？那嘴翘嘞。你这样太难看了，我不能像你。他们说经常接吻的话会长得越来越像。你给秦宇那俩现在翘嘴儿嚼东西，那么好吃吗？这糖糕还是。还又甜又咸的。你喝的跟谁磕桶上了？磕桶上了。油条泡进胡辣汤里，这是我们河南人必吃的一种。这油条比我们老家的胖很多。它那么大呀。对，这个油条比较大。噎死你自己！你这个人，你这2根油条让小妮儿吃不完，有人真吃不完。这个说子，你这一顿饭不得5、6个男的坐那吃？啊，那稍微有点夸张哈。3个男的坐那吃。你要是坤坤的话，他坤你能吃几个呀？这包子生煎？4个吧。哦，那你饭量还是大的。蛮诚实的，没说能吃1个。这个油馍看到是做的不赖，看俺妈比俺妈做的还有技术呢。2牛钱就直接油馍卷油馍了，姐妹们，一大个油馍卷在一块儿。原味的其实也蛮好吃的，别有一番风味。咦，哎呦，好有文化哟！2牛教小米的时候，他说这都不知道吗？啊，这6+1我一眼看出来就知道等于7，需要考虑吗？咦，我当时觉得好牛啊，感觉自己的文化程度可高一样的。应该是我还是会吧。你也不一定，小米，那你真不一定教好了。有的1年级的题出的也是很神奇。别吧唧嘴，
呼你那个嘴！不要发出声音，嘴。要学古代女子吃饭。有声音了。你是我见过最没有文化的一个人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你最近太总觉得你有2把刷子，上面还没有毛。感觉着，如果自己累的话，我们可以去尝试一下画圆呢，对吧？我们去弄啥？画圆画圆是干啥？就是画圆圈吗？给寺庙里边就是放松一下心理那样的。你笑啥？那叫画圆吗？画圆不是唐僧那时候孙悟空老是给唐僧去画圆。大爷，哎，咱去放松一下自己。现在你看网上让走去才回来，叫我干活呗。不干活，那弄啥？你只能吃素。那你自己去吧。你这时候是只能吃素。你给我一块儿去2天，都得你撵出来。哎呦喂，这位施主，这位女施主，不是什么样，是那么样开的。这女施主的饭量太大了，这我不要。他要给我去寺庙化缘去。那怎么了？不要他为了俺们俩去放松一下心情，去化缘。估计得我给你画，然后我端回来你吃吧。你到手机给我拿来，我给你找一个。啥？化缘。啊？你给他搜一下什么叫化缘吧，要不得。去山上放松心情是干什么的？让我想起了俺爸就是这样打字儿的。他说去山，我们带带修行啊，我们去修行还是咋的？我们去化缘。那清修就这样的，就这种类型了。给好像我啦去一趟啦，我啦还是有情缘未了，红尘未断，我不太适合修行。不是他哪有嘛，就跟你没有关系，你结了婚还管去？我要削发吗？不用，都原来的头发。你看都给一到中午开饭的时候，让修行的人吃的都可少。那这种不管饭吧，这种不管你吃多少饭吧，我可以点外卖。修行不能点外卖，你不懂。那你自己去吧，我不去。我自己去心不够静。咦，我总觉得在我的记忆里边，然后女孩很少放屁。你撅起来一个，弯腰一个，站起来一个。以后公共场合你给我捂着屁股走，你带个防鸡蛋。不疼，是不是大姨妈要来？不是。咋了？你别拍。弄啥？你感觉快快啊！